全台湾像这样子屋龄超过三四十年以上的老房子有400多万件，可是这样子的老房子呢，因为都更过后的价值可能水涨船高，也让不少买家当作投资物件来买。衡阳路上一栋透天加两栋大楼，土地和建物底价24.3亿，拆算单品价格875万，屋龄超过40年，但老宅因为违老条例反而造就惊人身价。这些相对比较老旧的建筑，因为它很多都位于新华区，所以土地的一个价值是相对比较高的，那这也是为什么很多的业主愿意花大钱去投标的原因。三栋建物中，右边的三层楼老透天，去年还曾经创下中正区透天交易总额第二高的纪录。而根据内政部截至5月10号统计，全台违老建筑申请案件已经核准了128件。新北市、台中市、台北市这三都申请最为踊跃。而聚焦台北市来看的话，又以万华区、大同区高龄建筑比例最高。很多的业主如果他产权相对比较单纯的话，他会在这个时间点只要符合资格，他就会去申请违老的一个专案，达到快速的一个改线。那当然第一个来说的话，他的房价最直接是倍翻的。那当然对于一些上市柜公司而言的话，他的资产价值也因为这样的一个改线出现一个明显增加。违老条例最关键的10%容积奖励申请期限明年5月就到期，优惠关门前的最后一年，应该会有更多申请涌进封关前的末班列车。三立新闻中志伟戴子慧台北报道。